大家好，我是 Boss。自媒体的影响力席卷全球，尤其在短视频的部分更是影响全世界。中国的抖音厉害到连美国总统都害怕，其最大的原因就是它已经改变了你我的生活。用简单的装备就有摄影师在你的身边，几百块钱就有摄影师来帮你拍摄。我们再适当的把声音做得更好的一个处理，那么走到哪里拍到哪里。如果你有专业知识可以介绍风景，那么你就是导游的身份呢，在介绍你的环境，介绍你可以玩的地方。如果你是个美食家呢，可以走动式的介绍厨房，介绍人家的餐厅，让人家的餐厅呢做更好的一个发挥，人家的餐厅就能够变成什么呢？变成因为你的短视频产生了效益。这一点呢，我相信短视频在将来呢可以做的领域是越来越多，风生水起。学习好的收音品质，简简单单的光线，用一只手机配合一个云台机器人，你就可以走到哪里拍到哪里。现在风非常的大，大家相信感受得到，但是这样呢依然不减他工作的热情，它不会影响到你的情绪，因为它就是乖乖的当着你的幕后支持者，那个就是跟随的直拍机器人它也可以横拍啦。那这个机器人呢，花少少的钱却无怨无悔的跟着你，一支麦克风，一个直拍机器人。